大家好，我学长，欢迎来到咖啡冲煮攻略。那学长频道呢会在每周是更新精品咖啡相关的知识以及开箱，所以如果对精品咖啡有兴趣的话，欢迎按下订阅与小铃铛，就会收到每周的推播咯。那我们今天看到这一整排全部都是做冰咖啡的器材，所以今天学长呢要一口气盘点六种居家做冰咖啡的方案，你一定可以找到你喜欢的，无论是从便利性啊、金额啊，或者简单的程度都可以，你如果找到你喜欢的话呢，今年的夏天就不会只有热咖啡可以喝咯。 OK， 那我们从第一种开始。 OK， 首先第一个呢是其实是最简单的，就是我们把我们的热冲，就是我们冲了一杯热咖啡以后直接放凉，直接放到冰箱里面，等到它完全冰了以后呢，我们就可以直接喝，就是冰咖啡了。那这个手法当然是非常非常简单嘛，毕竟你现在就会冲热咖啡了，但是呢，它本身就是你的热咖啡，如果冲的好喝，它就会好喝；如果你冲的不好喝的话，你放到冰咖啡以后，它也是一样很难喝哈。所以这个的难度呢，其实取决于你热冲的功力哈。那但是它至少价钱上是非常的便宜。那除此之外呢，有一个注意事项，需要一定要提醒你哈，就是麻烦各位一定要哈，冲完以后不要整个这样直接放到冰箱里面哈。你等到它冰了再喝的时候，就会有很多的青菜味啊，会有肉味哈，或你会觉得你的咖啡整个被糟蹋了哈。所以一定要找一个可以密封的容器吼，让我的香气尽量保存在我的罐子里面，以及不要跟冰箱里面的东西互相串味吼。所以这个方法呢，就是直接放冰箱呢，简易程度呢是非常简单，那价钱呢也是超级便宜吼。那接下来是第二种手，那第二个呢就是所谓的冰冲吼。那冰冲的好处呢，就是当然你的滤杯可能是你原本的滤杯吼，所以你可能是不用花钱的。那它最大的好处就是说，因为我马上直接下面放冰块嘛，所以你马上就可以喝，所以它的便利性呢是非常非常高的。但它的制作难度呢，其实如果以传统的滤杯来说是有点难的，因为如果是正常的 V60 啊，它其实容易比较清淡一点点，所以我们今天要来做示范的是用这个，这个是 D45， 是三洋新出的一个专门为冰咖啡做的滤杯，那它的可以让你的简单程度的其实增加到非常非常的高。好，我们先用40克的咖啡粉磨得稍微细一点点， OK， 好，然后接下来我们用200克的冰块，200克、220克，多一点点没关系，因为它不会全部融化。D45滤杯，那这个滤杯我觉得最棒的地方是它一次可以冲到最多最多可以冲到60克左右的咖啡粉，所以你冲起来就可以把它冰在冰箱里面，随时要喝是非常非常的方便的。好，你看40克才不到三分之一杯嘛。好，那这个滤杯真的很简单，以冰冲来说，我觉得它的简易程度已经不可思议，就是每一次给130cc 左右的水，不用闷蒸。它的滤杯设计呢，就是你不太需要做更这么多复杂的动作，重点就是水不要太大，用小水正中间给，然后呢，给个几秒钟往外绕，小水就对了齁。然后让我的咖啡粉都吃到水以后，回中间，然后再顺顺往外绕，给到130，好，休息一下，等它全部流完，好吧？因为它本身的设计齁，就比60度的滤杯再窄一点点，所以它粉层的厚度是比较厚的，所以我的水呢也比较不容易马上流掉齁，那它就可以维持比较多的浓度。你喝起来的时候，即使我后面再去套冰块，浓度降低，风味还是不会有太单薄的问题，所以 它非常非常适合做冰咖啡，它的难度让它降低非常多。好，只要全部都流光了以后呢，我们第二个130，好不好？一样是用小水，流程都跟刚刚一样，小水下去，正中间给多一点点，然后呢再往外捞，让我吃的咖啡粉呢都均匀吃到水，可以看到它会进到一个小淹水状况，给到260后 ，OK， 第二段后第二段到260，所以足够厚的粉层呢，加上它的排气的状况还是蛮好的，所以呢，即使是你用这么简单的手法，它本身的层次感呢，不会跟你用 V60 差到多少，也是很好喝 ，OK， 但是就是重点就是它很简单嘛，好，然后第二段流速明显会变得慢一点点，
那这是有助于我们的甜感的萃取啦，就是第一段做酸，第二段做甜，第三段我们当然要做口感的部分，因为冰咖啡如果 喝起来薄薄的一定不好喝。第三段流完以后，第三段一样是小水正中间给下去，等一下下后往外捞，然后呢内外均匀给到390，你要给到400也可以，整除也行，目标呢390到400都行。 OK 400，大家可以看到我们上半部我们滤杯里面给了 400cc 的热水，下半部呢有 200cc 的冰块，所以这样子呢就刚好是1:15的分水比。 OK， 那如果你在家里面使用的时候 你想要比较懒惰一点，想要一口气搞定也可以，譬如说我放60克的咖啡粉，那60克乘以10倍就是 600cc， 所以给 600cc 的水就是200200200。那你就会得到一个下壶呢，你先不放冰块的话呢，就会有一个 600cc 大概550左右的热的比较浓的咖啡液，你想要喝的时候呢再去补冰块就可以，那冰块跟水的比例大概是2:1，就 100cc 的咖啡补 50cc 的冰块其实就 OK 了。 OK 完成了，三分钟左右就可以完成热冲就可以完成冰冲了，这是我们的第二个方案。 OK， 那接下来是第三个叫做冷泡，也是学长觉得各位一定要学会的一个很简单的方法嘛，因为冷泡呢其实前几年是非常非常流行的，它可以让我咖啡的原始风味呢能够大量的被释放出来，那它的设备其实也是便宜又简单，譬如说像学长之前卖的这个，它就是一个瓶子里面有一个可以滤的足够细的滤芯，滤芯倒是要挑一下，因为如果它的滤网很烂很小，或者说它很容易有细粉溢出的话，你喝起来口感会比较不好，所以最好还是要找一下就是冷泡咖啡专用的这个冷泡瓶，它的整体效果会比较好。那这就非常的简单，咖啡粉放下去以后，水把它灌满，让它淹过我的粉，然后丢到冰箱里面，可能放个12小时16小时，看你的研磨度的粗细嘛，越细时间越短，就可以直接喝了，把这个滤芯抽掉就可以直接喝了，这个是非常非常简单。或者是呢，你也可以随便找一个瓶子，像这个是哈利欧的瓶子，它就不是专门做冷泡的，它是泡茶用的。然后你可以去超市啊，现在几乎什么超市，就是全联或是家乐福都有卖这个乳包袋哈。那这个乳包袋呢，你可以看到，它把它打开，它就是长这样哈。你可以把咖啡粉，它就是像是布织布一样的东西，把咖啡粉丢进去以后呢，然后把它翻起来，它有一个这个。有一个袋口你可以这样这里袋口，你把它这样翻过来的时候，它就会把它封住，它就你的咖啡粉就出不去了那如果你想要更干净一点的话，你可以用两个就是一个下去又再套第二个，把咖啡粉倒进去，然后呢就把这个乳包袋呢直接丢到我们的任何一个密闭功能的瓶子里面丢进去，然后倒水然后就让它泡着。然后等到12小时、16小时以后，你觉得味道 OK 了，就可以把它拿出来，可以直接使用了吼。那这个也是非常非常简单。有些传统冷泡，他们是不用滤材，他们就是把咖啡粉跟水丢进去以后泡，泡完以后呢再来过滤，其实也没有不行。但是呢，它的过滤的过程会有一点让你觉得有点痛苦啦吼。所以我是个人建议吼，我们可以用这些滤材，你会简单很多，你会很开心的。我们当然，所以它的难度非常非常低，而且它的成本呢，其实就是一个瓶子或是滤材的成本而已，也是很便宜。OK， 那冰咖啡的第四个呢，就是冰滴哈。其实冰滴这个器材呢，在过去是非常昂贵的一个器材，但是这几年呢，已经非常非常便宜了哈。像这一组呢，像很常用的才1000多块，那甚至于你真的想要买也功能很阳春的哈，大概可能600-700块就有了，那可以用很久很久，因为他们基本上呢不会坏，然后也没有什么技术。那冰滴的原理其实非常简单，就是把这边有个粉槽，把咖啡粉放进去以后呢，把水跟冰块放进去以后，它就开始滴滴滴滴滴。那你需要做的事情就是来控制一下说它的滴的速度以及咖啡粉的粗度嘛。当然你的粉比较切偏细，然后滴的速度越慢呢，它喝起来浓度越浓，但是基本上因为你已经把工作都丢给冰滴壶了嘛，所以你只要控制一下它的流速，基本上也不太容易难喝啦。就刚开始先测试一下就好了。所以冰滴壶呢，其实它的难度我觉得也算是非常非常低吧，算是很简单，比冷泡可能难一点点吧。那价钱呢，其实现在已经下修到一个非常和蔼可亲的一个状态了。
所以冰滴我觉得也是一个不错的，而且冰滴有一个很大的特色，就是如果你滴的好的话，它的浓度呢是非常浓郁，而且很有特色的哈。所以跟之前的这几个器材比较起来呢，它有它自己的独特的一个冰咖啡的特色，加冰块喝真的是非常的爽快哈，也蛮推荐给大家使用的。OK， 那第五个冰咖啡的器材就是这种家用的意式机哈。为什么说这种器材它做冰咖啡是很适合呢？因为其实浓缩咖啡就是用意式机，无论你是这种手压的意式机，或者是那种小型家用的意式机，它做出来的咖啡呢，基本上呢都是浓缩咖啡哦，不是指那种手冲机哦，是指可以做出浓缩咖啡的意式咖啡机。那它的剂量都非常非常的少，而且非常的浓嘛，就是 espresso 哦，浓缩咖啡。那它直接套冰块或者套冰水呢，就会成为一个美式咖啡或是冰浓缩这样的一个概念哦，所以它把它从热转换成冰的过程非常几乎是没有困难度，而且你也不会丧失什么风味，不会有水的问题，不会有淡的问题，所以这种器材用来做冰咖啡真的超级超级简单的，甚至它还可以做冰拿铁嘛，对不对？所以呢，如果你在家里面有这个Starresso 或者是它的家用意式机的话，都可以直接让他们加冰块冰水就直接变冰咖啡，非常非常简单。那这种器材的唯一缺点呢，就是它的单价呢稍微比刚刚所说的东西都高一点点，比如说 Starresso 呢，它大概是要3000多块，那如果你是家用意式机的话呢，可能最入门的可能也要个5000-8000啦齁，那再更便宜的需要觉得也不一定好喝齁，所以呢你可能要有一点点预算，比如3000-4000块齁才比较容易购入了齁。然后另外一部分它的难度其实也比你想象中的稍微难一点点，因为毕竟它还是要做有个做意式咖啡的动作齁，那意式咖啡是需要一点点训练的齁，所以这个系统本身呢，它无论是在难度上面或者是它的金额方面都稍微比较高一点点齁，但是它毕竟它除了做冰咖啡可以做拿铁可以做其他的齁，所以如果你觉得你除了冰咖啡之外其他东西对你来说也是有价值的话，也是可以进入这个系统。那第六个呢，就是这种有加压系统的这个的器材，比如说艾乐压或是 DCP， 我今天带 DCP 啊，那其实他们两个都有这个手压力的部分嘛，就是当我的咖啡粉进去的时候，我会进入一个手压的功能。那有手压的功能呢，我就会比一般的这种手冲啊，它的浓度容易做出来。所以呢，其实这个器材呢，它的使用的便利性以及它的难度其实算是蛮低的，尤其是像艾乐压你做冰咖啡呢，是很多咖啡店家也很喜欢用的一个做法，因为它实在难度很低，而且呢也可以像手冲一样保留蛮多精品咖啡的风味的，就比较不会灼灼的，可以做出一点层次感。如果你没有的话，当然它的预算大概就是1000块左右啦，也算是蛮便宜的，而且你也可以带到户外去使用，算是一个便利性非常非常高，甚至于还比手冲滤杯还高的一个器材，因为它事实上是不太需要用温控手冲壶的，它可以直接热水直接下去。所以如果在户外啊，或者说你有露营的需求的话 ，DCP 或者是艾乐压，它在做冰咖啡的能力方面呢是非常非常好的。OK， 那以上六个器材呢，其实呢各位的咖啡玩家来说呢，他们的现在的设备的价钱都已经越来越便宜了齁。而且都很容易取得，那网络上的资料也非常非常多。夏天嘛，喝冰咖啡真的是蛮过瘾的。我们不妨呢，在冬天的时候啊，尽情的喝热咖啡。那夏天的时候，我们就稍微变换一下花样嘛，可以玩冰冲，也可以玩DCP、艾乐压，甚至冰滴，让我们的咖啡的视野呢更开阔一点。然后呢，成本也不贵，难度也不是特别的高哦。但是你却可以创造一个新的饮品嘛，不用夏天就好想喝手摇饮，或者好想喝冰的东西。其实冰咖啡的它的风味还是很棒的，可以让消暑跟品饮的两边都兼顾，不是非常棒吗 ？OK， 那我们今天关于冰咖啡的全攻略，我们就说到这边为止。如果大家想要了解更多的话，可以看看学长以前的影片，或者是说呢，再来留言，学长再来做新的影片哦。OK， 那我们就下次见，拜拜。